嗨，大家好，我是坦平树。今天是2025年9月4号。这一期啊，咱们再聊一聊这个地方经济啊。前几天啊，咱们聊了这个邯郸城投，通过邯郸城投啊，也知道邯郸这个地方债、邯郸的经济是什么个情况。我们又聊了这个柳州化债，广西自治区啊，举全区之力化柳州之债，对柳州的地方债也有所了解。那今天聊哪儿呢？今天咱们聊绍兴，无论是邯郸还是柳州都是欠发达地区。那我们今天聊的是长三角这个浙江啊，民营经济非常发达的地方绍兴。为什么聊绍兴呢？是因为前天啊，绍兴出台一个政策，非常有意思。绍兴的这个政策啊，在当下还具有典型的代表意义。什么政策呢？9月2号，绍兴召开新闻发布会，介绍该市即将出台的2025年绍兴市提振消费政策相关情况。澎湃新闻报道啊，说政策共有15条，其中在餐饮消费上，绍兴将对在酒店举办各类宴席并达到一定桌数的金额的消费者给予分档补贴。绍兴市商务局党委委员、副局长表示，餐饮业是吸纳就业的核心产业，此举意在进一步支持餐饮消费。根据政策啊，绍兴将对在酒店举办宴席桌数5桌及以上且消费满1万元的消费者给予补贴，按照酒店销售发票含税金额分档补助，最高不超过5000元。当然了，除了上述专门的举措啊，绍兴还将在多个方面发力，进一步刺激餐饮消费。说到绍兴啊，这个绍兴这2天也频繁上热搜啊，对吧？前不久因为绍兴那个应该是鲁迅故里吧，对吧？绍兴啊，它主要它的文化名片或者它的 IP 跟鲁迅有极大关系。当然了，这个绍兴啊是文化名人非常多啊，反正都有关系啊。王羲之跟那个绍兴也有关系，王阳明跟绍兴也有关系。但是近代啊，就大家比较熟悉的，主要还是鲁迅。前不久啊，有网友对吧投诉鲁迅故居啊，对吧？鲁迅故里那个墙上画着鲁迅啊抽烟的那个壁画，对吧？让绍兴文旅啊，一下上了热搜。那绍兴这次准备对这个餐饮进行补贴，一下让绍兴啊又上了热搜。说到绍兴的餐饮呢，咱们又联系到这个鲁迅，又想到了这个孔乙己里面的咸亨酒店。我看绍兴好像还有什么孔乙己大酒店，你看其实很多跟鲁迅啊都有关系。聊餐饮也离不开鲁迅。绍兴出台这个政策啊，也引起了不少争议，因为大家直觉啊，说到餐饮，我们现在有几个印象，一个是餐饮现在越来越难啊，对吧？连北京、上海这个餐饮是吧，一年比一年差吧。这个咱们节目经常介绍，北京这个规上企业啊，这个餐饮都不赚钱。上海的那个豪华餐厅啊，好像去年就倒闭了一半。你再看一看那个餐饮业的上市公司那个报表，对吧，也是一年比一年难看。所以提到餐饮啊，反正我们就是觉得难，无论是高端的豪华的，还是中档的，还是路边摊，好像都不太容易。那不仅有那个5星级、4星级饭店出来这个摆摊，还有那个前2年比较火的，刚火没一阵子的社区食堂跑路关门，都跟餐饮有关系。而如果说到餐饮政策呢，那就是对吧？今年上半年这个政府推出的禁酒令啊，禁止公务员对吧？这个大吃大喝。总之提到餐饮，那总体上就一个惨。那绍兴它怎么对餐饮还进行补贴呢？主要是跟禁酒令有关系。就是在我们这个传统啊通常的教育里面，就是我们已经有了个印象，就大家都认为国家是反对大操大办、大办宴席，是厉行节约的，对吧？大家还记得吧？有很多地方为了这个移风易俗，为了遏制什么这个铺张浪费，都规定了啊，你这个红白喜事啊，你每一桌不能超过多少钱，对，你得喝不能超过多少钱的酒，不能抽多少钱的烟，是吧？都有这个详细规定吧？咱们节目也介绍过。为此啊，这个网红超市是不是也规定了？员工结婚你不能大操大办，你请客对吧？只能请直系亲属，反正不能超过几桌，然后每一桌不能超多少钱。就总体上就是我们对这个吃喝这块的铺张浪费是不提倡的，对吧？不提倡搞升学宴，还不提倡搞什么过生日宴，对吧？等等。所以说这个绍兴啊，他这个时候搞这么一出啊，就显得有点不按常理出牌，居然呢反其道而行之，对宴席桌数多、大吃大喝的行为给予补贴。那这是什么一个操作呢？什么精神呢？这是铺张浪费的光荣精神吗？这还是劫贫济富的精神？什么意思啊？你看啊，一桌也吃
吃1万多，或者几桌吃1万多，那不是铺张浪费，那是有钱人干的事啊。哎，你补贴是拿大头的钱补贴啊，那大头是大家的钱呢，那就是说拿大家的钱去补贴有钱人，那不就是劫贫济富吗？这也是要提倡奢华显摆的精神。有人就怀疑啊，对吧？有人就批评啊，说这个绍兴这个操作啊，是不是准备为重新吹吃喝之风、铺张浪费之风做铺垫？不能怪网上啊有质疑的声音，网友啊对绍兴这个做法提出质疑啊，也是有理由的。为什么呢？就在2018年，绍兴市精神文明建设委员会出台绍兴市首个叫移风易俗整治工作实施方案，那可是7年前口罩之前出台这个移风易俗，针对当前不良社会风气提出7步工作重点。哪7步呢？办酒不铺张，彩礼不收受，礼金不攀比，宴请不跟风，丧葬不迷信，烟花不燃放，低俗不参与。有人说，那你这个是老黄历啊，7、8年前的事了，都口罩之前的事情，扯它干什么呢？网上一篇文章啊，一篇报道，绍兴晚报发的，2025年4月21号，他这篇报道的标题叫移风易俗见实效，红白喜事减半省了不少钱。这就是今年上半年4月份呢，也就是4个月以前，绍兴晚报报道的，说近日记者走进绍兴嵊州市叫下王镇石溪村家宴中心，说红白喜事参照标准等一村一策制度格外醒目，红事每桌不超过1000元，白事不超过800，这是该市整治铺张浪费、推进移风易俗的缩影。截至目前，该市已减半红白喜事2988场，累计节约2500万元。说长期以来，当地红白喜事存在发日头烟等陋习，单场酒席每位宾客可获5包香烟，总价超300元，部分家庭甚至举债操办。2024年，嵊州市各级纪检监察组织通过基层调研，推动将红白喜事整治纳入该市移风易俗工作。总之，这都是陋习啊！过去办一场酒席，光日头烟开销就是一笔不小的数目。嵊州市纪委监委相关负责人表示目前群众对减半需求强烈，但受限于旧俗难以自主改变。政策实施后，今年初浦口街道大江村的李先生在村家宴中心办婚宴，通过减少烟酒开支，直接节省1万多元，摆2包烟，用散装白酒，面子没丢，钱包保住了。他对此赞不绝口。绍兴晚报，也就是说你这个绍兴官方4个月前还在大肆对吧宣传，大吹特吹，移风易俗，红白喜事每一桌不超过多少钱，烟不超过多少钱，结果这才4个月刚过你就开始鼓励了。现在不是你超过1万块才给你补贴5000吗？补贴多少钱？这个怎么说呢？你怎么看怎么不像是一个这个正常组织所为这个多多少少让人感觉好像是这个左右互搏今年6月10号，绍兴市市场监督局对人大代表就反对舌尖上的浪费进行答复。绍兴这个从政府的角度6月10号还是反对舌尖上浪费的，也就是吃喝铺张浪费。这是6月10号的新闻，反对大吃大喝，提倡婚事减半。怎么那6月10号到现在才过3个月，怎么画风突变呢？居然以财政补贴大吃大喝，财政对吧一大头的钱来鼓励铺张浪费。今年上半年国务院印发修订后的党政机关厉行节约反对浪费条例，进一步拧紧党政机关带头过紧日子，坚决反对浪费，反对吃喝风，也就是那个什么禁酒令所以很多网友对绍兴出台这个政策百思不得其解，就是你到底唱哪一出呢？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呢？谁给的绍兴市政府勇气是梁静茹吗？实际上作为长三角这个最引人注目的浙江民营经济对吧发展的非常好的非常活跃的，然后叫什么浙理办浙江这种叫营商环境在全国也是排前面的，数一数二。那这个绍兴市这样叫翻煎饼也是有难言之隐。古话说就是老子说的治大国若烹小鲜，用通俗的话说就是叫不折腾。但是绍兴为什么这么来回折腾呢？皮裤套棉裤必有缘故，所以我只能认为这绍兴它有难言之隐。即便是民营经济对吧营商
环境这么好，也经不起这么折腾啊！一折腾就出问题了。出什么问题呢？凡事必有因果，对吧？绍兴也不可能无缘无故啊，现在出个刺激政策，而且跟他3个月以前的政策还相左，自己打自己耳光。事实上啊，就是绍兴的经济发展遇到了难题，经济出问题了，巧妇难为无米炊。根据这个2024年绍兴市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统计公报，可以看出绍兴的经济出了什么问题。根据这个绍兴市的2024年这个发展统计公报，首先第一个是人口出了问题。2024年人口出生率只有4.9%，千分之4.9啊，而死亡率是千分之7.2%，自然增长率是负的2.3%，户籍人口一年减少0.79万人，就是减少了将近8000人，也就是绍兴的人口老龄化似乎比全国其他地方来的还早了一点，来得更快。新设企业数量增速下降，就是咱们都知道啊，很多餐馆、很多新企业，很多企业都是2年就倒闭，你倒闭后面有新设的，这样的话这个主体总是在增加，但是绍兴不一样，它新设企业数量这个增速也在下降。2024年新设市场主体9.96万户，其中企业2.74万户，比上年下降10%，个体工商户7.2万户，下降16%。这个我们一直说浙江的民营经济非常活跃，活跃体现在哪儿？活跃就体现在这个新设的主体，对吧？这些新公司、新餐馆，对吧？新的这个各种店越开越多嘛，有关门的就有开的，说明啊，绍兴的这个民营经济它也是在萎缩，新开的越来越少，倒闭的还在增加，就是熄火。而绍兴的这个经济通缩现象更明显，居民消费价格比上一年呢，就2023年上涨0.1%，八大类消费品价格同比5涨3降，依次为其他用品及服务上涨6%，就是衣服上涨2.5%，生活用品及服务上涨1.3%，文化教育娱乐上涨0.6%，居住上涨0.1%，医疗保健下降0.3%，食品烟酒下降0.3%，交通通讯下降2.2%。从这个 PPI 来看啊，工业生产者出厂价格下降1.8%，这个还不算太糟糕。让人更焦虑的实际上是绍兴的外贸数据，也就是出口。2024年货物进出口总额4137亿元，比上年下降2%，其中出口总额3762亿元，下降1.2%，进口总额3750亿元，下降9.3%。绍兴的税收一直在下降，去年就是2024年啊，绍兴全市 GDP 增长6.5%，完成一般公共预算收入589亿元，增长1.8%，那这还不错啊，就是 GDP 涨了6.5%，然后这个政府的收入啊涨了1.8%，但是啊，可持续的这个收入啊，也就是税收啊，只有448亿，下降了0.3%，也就是它政府的收入包括税收和其他非税收入嘛，税收是在下降的，它增长的是非税收入。2025年上半年，绍兴全市生产总值4158亿元，同比增长6.8%，增速是浙江省的排第2，但是啊，绍兴的税收继续下降，上半年税收收入284亿元，同比下降1.9%。现在房地产已经不行了，绍兴的房地产也，我记得这个融创在绍兴是不是打造了一个100亿还是200亿的一个项目，后来就爆雷了嘛。绍兴的房地产把房地产剥掉之后，你这个税收实际上就是反映了这个工业，反映了你企业的一个运行状况。这个政府收入里面啊，现在卖地的收入就不提了，只会越卖越少，你卖不掉，所以说这个税收就变得更加重要，而且税收叫可持续，你那个比如说啊，非税收入那个不可持续，你把那个资产变卖掉就没了，都是一次性的，你不能年年卖吧。2025年啊，上半年绍兴的通缩没有明显改善，上半年居民消费价格就是 CPI 同比上涨0.2%，交通和通讯、食品烟酒、医疗保健价格分别下降3.3%、0.6%和0.3%。而外贸呢，那比2024年更惨，外贸是断崖式下跌，上半年进出口总额1857亿元，同比下降18%，其中出口1724亿元，下降16%，进口133亿元，下降33%。你看跟2024年比起来，它是外贸是断崖式下跌。咱们天天聊啊，对吧？你这经济就是外贸、投资、消费。你看外贸上半年是断崖式下跌，那它只能刺激消费。
消费了，投资还往哪儿投呢？关键是绍兴的消费又不行啊，绍兴的消费它甚至在浙江省都排后面，拖了浙江省的后腿。2025年上半年，绍兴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1618亿元，同比增长4.9%，而同期浙江省它的消费的叫社销增速是5.3%，也就是绍兴它作为 GDP 增速第2它的消费居然拖了浙江省的后腿。就说绍兴的消费差到什么地步了？外贸也消费也不，难道你还指望着投资啊？所以说把这数据一看知道绍兴经济发展压力有多大。刚才说的是2025年1到6月，对吧？上半年正好它7月份数字也出来了，是不是7月份好一点了呢？没有啊。根据这个绍兴这个统计局的数字它是1到7月进出口总额2162亿，同比下降15.9%，其中出口是2012亿元，下降14.4%，进口150亿元，下降32.6%，也就是7月份跟1到6月比，它没有改善，虽然没有加速，但是没有改善。1到7月客运量791万，同比下降1.9%，连出行的人数都减少了。1到7月居民消费者消费价格及 CPI 同比上涨0.02%，那就是继续通缩。8月份都过去了，如果再不出来措施，那今年就完了。所以说这个绍兴市有关部门就画风突变，对吧？3个月前还是要厉行节约，不要搞铺张浪费，红白喜事要怎么样办，要限制。现在突然180度转弯，要补贴办宴席的市民，你说这叫都是被逼的。餐饮业压力最大，你要刺激消费，从餐饮开始，对吧？大家也知道这个餐饮业还跟就业关系很大，对吧？一个小餐馆，最小的餐馆也得4、5个人呢，对吧？中档的餐馆里面至少也得20个人，保住餐饮实际上就是保住很多人的这个饭碗。全国各地有多少地方出台这些不合理的规定，就是折腾，对吧？你限制人家吃喝干啥？只要不是公款吃喝，对吧？我自己买单，你管得着吗？很多地方借着什么移风易俗，一面提倡消费，刺激消费，一面也不让人消费，这就非常有意思。我不是说绍兴市政府我反而说绍兴市政府他能自己打自己耳光，知错就改，马上就改，这说明实事求是嘛，对吧？对就是对，错就是错，你以前做错了，马上就纠正。我看有的地方好像民政部是不是又出台规定了，说要准备管彩礼，这真叫这个该管的不管，不该管的他手伸得很长，对吧？这种东西都是叫什么？叫村民自治或者叫市民自治，人家友好自己协商，他并没有强迫你协商不了，你嫌贵嫌彩礼高，那你水平不行你能力不行它是一种市场行为，你要用这个行政力量去干预，迟早要翻车。就跟这个农村里办红白喜事，办升学宴，办生日宴，拜什么拜师宴、答谢宴，单位里搞什么团建，单位里搞什么年会，你只要他不是花大头的钱，他是人家自己掏腰包，为什么要管人家呢？所以这下好了管熄火了，赶紧从餐饮救起但是这个效果怎么样？这个那就另当别论了，对吧？你把车本来跑着好好的，你给它刹车了，车刹停了之后，你说再让它启动，那这个就不是那么容易了。它有它的市场规律，你不尊重市场经济，尊重市场规律，对吧？你折腾。但是这里面咱们还要说这个绍兴人家好歹还是长三角，就是人家错了就赶紧改。当然了，绍兴不光是从餐饮开始它从这个文旅对吧？它这个政策对这个发展演艺经济，吸引研学游、大团游、入境游，扩展离境退税，支持休假和疗养，统一在线旅游电子商务平台推荐等5项举措。对在绍兴举办演唱会、音乐会的，按累计售票人数给予举办单位分档奖励，支持书场、小剧场等演艺场所和景区、文旅街区内举办各类演出活动，根据演出情况分档给予相应补助，也就是对这个文旅游业进行支持，这也是刺激消费还是那样的效果怎么样？这只能说进行关注。这个绍兴也是越王勾践卧薪尝胆的地方，把经济搞砸容易，对吧？出台一个政策就行了，但是把经济搞起来，把经济搞好，那不是你出台一个政策就行的。各地网友都发现了是不是现在这个香烟也难卖了，各个烟酒店，对吧？现在都要关门以前最畅销的华子现在都卖不掉，连香烟都在消费降级。所以我们经济走到今天这个地步，有多少是折腾导致的呢？是多少是翻煎饼导致的？从房地产3条红线一刀切，到教培双减，对吧？到这个地方政府干涉什么红白喜事，你看都在反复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这个大手它不安分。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